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这个好还有商用挖机新版本的啊。这个是总电源开关，下边有一个开关，这边是计时器开关，是遥控器开关。啊，滴，它就会对上码，往下拉抬大臂、轻小臂、落大臂，连贯动作。啊，这个按键。连接收退，